师傅今天接到通知，返回农场给牛胸复查。先来回顾一下之前的受伤情况，问题出现在右边蹄，用小刀刮了两刀之后，脓血止不住的向外涌出。接着将表面角质挖开，所有脓血都要放干净。最后往伤口上撒药，再包扎好就完事了。如今四周的时间已经过去，伤口会恢复成什么样呢？师傅即将为大家揭晓。表面的护甲和绷带早已消失不见，右半边的伤口表面长出新的角质，并且被很多脏东西覆盖。想要知道恢复的怎么样，需要将表面的角质剔除干净。能够看到溃烂恢复的差不多了，将溃烂表面的脏东西清理干净。接着用打磨机将左边蹄打磨平整。涂抹上橡胶树脂，安上护甲保护伤口。接着继续处理伤蹄，将有疑似溃烂的地方检查一遍。排除隐患后，开始清理溃烂周围，最后喷洒上碘酒，用透气的绷带包裹起来，就算完事了。恢复的差不多快好了，再有个十天左右就能痊愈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见。